电动刀换刀片，首先咱把这个刀的罩子卸下来，抓住它，然后往下拽就行。然后，后边它没有螺丝哈，看它没有，只有前面有螺丝。然后把前面这个刀片的螺丝逆时针转一下，松开，然后这个刀夹就可以拿出来了。刀片和刀夹，这么一掰就可以分离出来。上的话啊，然后先把刀片放到刀夹里。上的时候，这个刀尖是在这个圆圈的正中心，就是说你不能上反了，上反了就进不去呀。然后上到正中心，上好之后，再把这个螺丝拧紧。不要太使劲，容易夹碎，然后。